最近呢，我听到了很多声音，都是在议论着海南的男人呢比较懒惰哈。那么大部分的活呢，都是让勤劳的女人们做了哈。持这种观点的人呢，我认为还是不了解海南这个地方哈，只是听到人家说这样，但是呢，可能是真正的并没有去了解这件事情。那么我在三亚已经居住了4年哈，在这4年当中呢，尤其是在这1年多我做自媒体这以来，我已经把三亚的50公里的范围之内哈，我已经基本上是走遍了哈。在这1年多当中，拍摄各种各样的视频呢，我也看到了很多，也听到了很多，并不是说像大家说的那样，男人呢每个人都是很懒哈，并不是这样哈。今天呢，我想为海南的男人呢平下反。有句话说嘛，靠山吃山，靠海吃海哈。居住在海边的这样的人哈，基本上都是以这个打鱼为生哈。那么在傍晚的时候呢，就是开始各大渔船开始出海打鱼了。那么这些活都是谁干？当然了，都是我们男人去干哈。出海呢也是一个非常辛苦的这样一个事情哈。那么一出海呢，基本上就是这一宿，到凌晨呢才能返回来。回来以后呢，女人呢到市场上进行去贩卖这个鱼，那么男人呢这个时候吃点早餐，然后呢这个时候就开始补觉了哈，要休息好了嘛。所以说呢，大家在这个市场上大多数看的都是女人在那里边辛勤的卖各种各样的这个鱼哈，是这样。所以说呢，大家所看到的这些现象呢，并不是说你所想象的真正的所有的东西都是女人去干所以说呢，在这里边呢，我要为这个海南的男人呢澄清一下这是一点。大家也都知道，海南岛这个温度普普通通都是在30度以上哈，甚至达到38度。那么测到的温度是这样，那么你体感的温度呢，可能要高于这个温度哈，可能要达到40度左右这样的一个感觉。所以说呢，在这种温度的情况下是干不了活的。所以说呢，你在大白天里边日头很高很晒的时候，你是在田间地头，你是看不到这个人在那里边去干活去工作的。那这个大大的太阳晒都能把人晒死那样的感觉哈，尤其在这个地里边干活，那是真的是受不了。那么比方说自己家还种了很多这个槟榔的那么这个时候他要为这个槟榔修花，然后撒这个农药哈。所以说呢，像这些种的这些体力活也都是我们男人在干哈，女人呢都是在打下手。你像有香蕉林的这样的人家，基本上凌晨3点左右开始就起床出来进行割胶了，割到上午的7、8点左右回来把割好的胶呢卖掉回来以后呢，睡一个觉哈，补下这个睡眠。到了下午呢4点左右呢出来呢喝老爸茶，聊聊这个他们当地的这种彩哈。聊完彩了也买了彩了，回家吃个晚饭，9、10点钟睡觉。然后循环下来到3点左右又起床，又开始这个新的一个工作了哈，就是这样一个循环。所以说呢，白天大家是看不到这个男人出来工作的他们的这种生活方式和工作状态呢，我们不能给当地人贴这种懒惰的标签，这是非常不合乎情理的我认为哈。那么有很多人可能也会反对我的看法哈。可能会说，你看看在这个大街小巷喝这个老爸茶的这些男人们，你说他们勤劳吗？天天都出来喝这个老爸茶哈在这喝茶聊天侃大山，是不是？那他们是勤劳吗？跟你说的是那样一回事吗？实际上呢，我认为喝老爸茶呢是当地的一种文化了哈。这毕竟是历史上一直延续下来的这样的一个事情。你所见到的喝老爸茶的这些群体呢，大多数也都是有了自己的一个固定的一个收入哈。比如说家里边有多余的房产他可以用来租，然后呢有一定的这个收入，或者自己呢有这个固定的工作现在呢有
退休了没什么事情干没事的时候的白天出来呢喝喝老爸茶是这样的一个群体你可以观察一下基本上呢也都是这种上了年纪的这些人聊聊天喝喝茶，这不挺好吗？比那些到这个赌场上天天打麻将赌钱不是好的很多吗？对不对？总体来说他喝老爸茶是这里边的一种生活方式，也是一种文化，并不代表着他就是一个懒惰的现在我的工作伙伴呢也都是海南的本地人他们也是非常能吃辛苦的。你像我们德邦的工作的那个量，事实上就是很繁重的一般人呢还真受不了这种工作强度，因为一是熬夜，第二呢货物呢都是比较重的所以说呢一般的人还真的是受不了。他们并不是说像大家想象那样不吃辛苦，对于那种繁重的活呢都躲到一边，都放给这个女人去做并不是这样所以说呢这里边的男人还是比较有担当比较为这个家付出呢也是非常多的这样的人所以说呢并不像大家说的那样男人懒惰女人勤劳，是吧？说实话呢，什么地方也都有勤劳，什么地方呢也都有懒惰的人，而且懒惰的人呢我想也是极少数的你像海南，你说有没有懒惰的人我想也有什么样的人呢？是那种没有成家，光棍一个人他没有家庭的这种负担所以说呢他可能是相对来说要比有家庭的这样的男人要相对来说要懒惰一点他有可能是这样比如说他家有这个橡胶林，那么今天他没有钱了，他可能想到了我兜里边没有钱了我需要生活。那这个时候呢他到这个橡胶林里边呢去割了一丝胶卖了一些钱，然后他回来呢又停下来了消费完了以后呢钱花没了，然后他又想起来去工作了可能会有一小撮这样的人是这样的一种生活方式，这就相对来说他是一个懒惰的凡是有家庭的男人都是很勤劳的。因为三亚这个地方消费是高，那么家里边一般呢也都有3、4个孩子那你说男人不出来工作怎么才能养这个家？那么在农村里边基本上都是这种小别墅，而且呢基本上家家也都有这个小汽车，那么这些钱都是哪来的？都是靠我们男人出来辛苦的工作才能赚来这个钱，对不对？要不然这个钱光靠女人是赚不来的女人的体力毕竟还是照男人要差的很多对不对呢？凡是那种说海南的男人比较懒惰女人呢比较勤劳的这样的人呢，我想他对海南这个地方根本就是不熟悉其实呢大家都是对海南的人呢都有一种误解在我的理解当中，海南人呢就是生活节奏相对来说要比大陆的生活节奏要慢他们也习惯了这种慢的这种生活，对自己的这种生活环境呢也是非常的满足所以说呢海南人呢是与世无争的无论是这个历史原因也好，还是这个气候原因也好，大家所看到的这些表象呢并不代表着男人呢就是懒惰的最后呢我想说海南人呢看似呢是在天天的喝茶很懒，事实上呢他们每个人呢都是为了自己的生活都是在奋斗着。在我的眼里呢海南人民是热情的勤劳的，而且是非常好客的。如果说你有时间的话，你可以多多的跟本地人进行交流你会了解更多海南人的生活和文化。好，我是美景东方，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